入境检疫零加七即将上路，但是我国昨天本土确诊数新增5.4万例，创下这波 BA.5 疫情新高。中区指挥官黄高斌直言，这样的数字差不多是这波疫情的最高点，是回归正常生活会有的阵痛期，预估要到11月才会看到疫情趋缓。台大公卫教授陈秀熙则认为，台湾不应该再沉迷于通报确诊个案数，重点应该要放在监测中重症。早上9点一到，点开北市疫苗预约平台，火速预约莫德纳次世代疫苗。就是因为台湾时隔105天，本土确诊数再飙破50000大关。不过中区指挥官黄高斌认为，单日50000多人染疫，差不多是这波疫情的最高点，这是回归正常生活的阵痛期。至于疫情何时才会走缓，以国外经验来看，日本在6月解除部分国内防疫限制，7月确诊数倍数增加，8月到达高峰，主要是因为日本通勤密度高，加快疫情散播，但对比台湾多是以机车、自驾车为主，病毒扩散效率可能不及日本，但因此会拉长疫情时间。黄高斌预估要到11月才会看到明显转折。前一波高点的2/3左右，也就是大概6万例，是一个可能会到达的一个数字，大概会落在10月20号之后看到一个高点的转折。我们应该在10月中开始就应该往下降，再不往下降的话呢，就要去检讨出了什么问题。而下周边境就要开放零加七，面对疫情升温，民众难免紧张。目前指挥中心没有要加严任何防疫措施，林口长庚医院副院长邱正寻也表示认同，因为重点要靠个人防疫，关键在个人就是个人的落实啊。如果你交病房都已经满满的，人都进不去了，里面人也出不来，这是非常危险的讯号。这个代表万一再来一个重症，你没办法处理。到了5月的高点的时候呢，你就要考虑防疫措施要全盘重新整理。台大公卫学院教授陈秀熙则认为，台湾不应该再沉迷于通报确诊个案数，重点要放在监测中重症，采取精准防疫。记者魏婷、陈建国台报道。